也长胖了，这个儿也长高了吧？啊，你们几个怎么不到我那玩去了？啊，四爷家规矩大，他没叫去，我们能去吗？啊，没关系，我去跟四爷说说，过两天啊，到我府上去多玩两天。没规没矩的，啊，怎么了？是我跟他们逗着玩的，不关他们的事儿。是，哎，四爷呢？是四爷叫奴才给十三爷传话，叫十三爷安分在家待着，不要管户部追款的事儿。他真是这么说的吗？是。四爷说，他现下正忙，他说没空见十三爷，叫十三爷这就回去。好，我这就走。心老人就感恩不尽嘛，你就别再为老奴操心了。我有一条法子，只是没到万不得已的时候，我不会去用它的。什么法子？管用吗？管用。管用。您放心，这法子我使出来，这皇上都会帮我的。好，这就好。得了，耽误你一天了，你也该回去了。诚恐谨守分守，他自杀了，拜奏我晋升皇上驾前，奴才有从圣旨，长田朝之，仰慕天恩，经历50年，而奉之未能见尺寸之功，莫知反以君父素昔之忧，是以东岳之高，不及我皇上待臣之恩感，东海之深